我要挖土，我要挖土，我挖挖挖。我要铲土，我要铲土，我铲铲铲。我要运土，我要运土，我运运运。我是小乔治，我要玩沙子喽。我要挖土，我要挖。哎呀，我的天呀，这地上长出来的这是什么呀？哎呦，还挺扎手的呢。我再看看这个，哎呦，这个也扎手。这长出来是啥呀？俺去找熊大去吧。熊大，你看看这是啥？哎呦，熊二，我也不知道这是啥呀。要不咱们拔出来看看吧？行，一二三，嘿，一二三，嘿。我的天呀，原来是恐龙！小恐龙，你们尾巴冲上，在里面干嘛呢？我们在小小虫吃。有个小虫被你们给吓跑了啊！哎呀，对不起啊，小恐龙。最主要你们的尾巴冲上，我还以为地上长东西了呢。